可以不要欺负 Wednesday 了吗？我哪有欺负他？我想欺负的是你。他其实是无辜的，我们俩之间的问题跟他完全没有关系。我只希望他可以在这里好好上班。现在怎样？心疼你女朋友了？对。 我心疼你难过，我们已经分手了，应该把过去都放下，好好面对现在。现在你有维托，我有 Wednesday， 我们都不应该辜负他们，这要对我们都好。什么叫对我们都好？这叫对我们都残忍。 看到你这样，我就知道你的心里还没放下。对啊，我就是放不下。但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爱你。 如果我可以像其他人一样，很容易就放弃一段感情，那我就不会像现在这么难过了。但我就是没办法，你懂吗？五之间，我真的好恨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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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恨你！你为什么要伤害我？你说，你为什么要伤害我？你说啊！你说啊！你讲话，你为什么要让我这么难过？你说啊！